家再喊一次好不好？新年快乐！新年！今年我们可以在市府广场前再次跟所有的朋友一起相聚，庆祝2012年。现场也有马总统，还有美青姐，还有郝市长，还有朱市长，还有所有的市府团队，跟我们齐聚一堂，再次的祝福各位2012年新年快乐！谢谢我们所有的嘉宾。当然，我们整个101呢，待会还会有灯光秀，会持续的1个小时陪伴着大家。那么我们的节目还没有结束，待会会有更精彩的表演准备要呈现哦。亚总罗志祥。